广东老板8000万购买西安古院，暴雨后地窖船一响，打开后满场惊呆。张总，您确定要现在就下去吗？刘娜站在那扇厚重的木门前，手中的手电筒光束在墙壁上颤抖着。地下传来的声音愈发清晰，像是有什么东西在缓缓移动，又像是古老的机械在转动。张建明没有回答，只是伸手推开了那扇尘封已久的门。3月的西安还带着料峭春寒。张建明从黑色奔驰车里走出来时，呼出的白气在空中瞬间消散，眼前这座古院比照片上看起来更加庞大。青砖灰瓦在阴云密布的天空下显得沉重而神秘。8000万，值得吗？刘娜跟在他身后，高跟鞋踩在青石板上发出清脆的响声。张建明没有回答，他的视线停留在院门上方那块斑驳的匾额上，上面的字迹已经模糊不清，只能依稀辨认出几个古体字的轮廓。院子的大门是2扇厚重的红漆木门，油漆早已脱落，露出里面发黑的木质。推开门的瞬间，一股陈旧的气味扑面而来，混合着木材的腐朽味和某种说不清的香料味。院子比想象中更大，正中央是一个圆形的花坛，里面种着几株已经枯死的桂花树，四周的厢房保存完好，雕花的门窗，飞檐的屋角，每一处细节都透露着这座宅院曾经的富贵，有人住过的痕迹。刘娜指着靠近东厢房的一处角落，那里摆放着几个破旧的花盆，里面还有干枯的花草残骸。张建明点点头，掏出手机拨了个号码。老李，你说的那个人什么时候到？电话那头传来沙哑的声音。赵慧老师说下午3点左右到，他对这个院子的历史最熟悉。挂断电话后，张建明开始仔细打量这个花了他8000万的宅院。从建筑风格来看，这应该是清末民初的产物，砖雕和木雕的工艺都相当精细。院子呈4合院格局，正房5间，东西厢房各3间，还有一个后院，整体保存得相当完整。刘娜推开正房的门，里面的陈设简单而古朴，几张红木家具覆盖着白布，墙上挂着几幅已经发黄的字画，地面铺着青砖，打扫得很干净，显然有人定期维护。这里还有人住？刘娜疑惑地问。之前的房主说有个老头一直在这里看院子，姓刘，住了几十年了。张建明撩开白布，露出下面精美的红木圆桌。他对这个院子很熟悉，我想留着它。午后的阳光透过雕花的窗棂洒进房间，在地面上投下斑驳的光影，整个院子显得格外安静，连鸟叫声都听不到，只有偶尔传来的风声在瓦片间穿行。3点刚过，院门外传来汽车的声音。张建明和刘娜走出去迎接，看到一辆白色的桑塔纳停在门口，从车上下来一个中年女人，穿着朴素的灰色风衣，背着一个帆布包。赵慧老师。张建明主动伸出手。张总您好。赵慧握了握手，目光却投向身后的古院，眼中闪过一丝复杂的神情。这么多年了，这里还是老样子，你以前来过？小时候来过几次？赵慧的回答很简短，然后径直走进院门。在赵慧的介绍下，张建明对这座宅院有了更深的了解。这里原本是一个姓温的大户人家的宅院，建于清朝光绪年间，温家在当地算是书香门第，几代人都有功名在身。民国初年，温家突然没落，宅院也几度易手，最终变成了现在的样子。温家人都去哪了？刘娜问。赵慧沉默了一会儿，才说有的去了海外，有的不知所踪。这种大户人家在那个年代很难保全。他说话的时候，目光总是有意无意地看向后院的方向，仿佛那里有什么特别的东西吸引着他。后院还有什么建筑吗？
张建明注意到了这个细节。有一个小花园，还有一间柴房。赵慧顿了顿，地下可能还有储藏室什么的，这种老宅院都有。正说着，从后院方向走出来一个老人，穿着洗得发白的中山装，头发花白，走路的时候微微驼背。看到有客人，他有些局促地停在那里。老刘，过来认识一下。张建明招手，这是新的房主，我姓张。老刘走过来，怯生生地点点头。张先生好，我姓刘，在这里看了30多年的院子了，以后还麻烦您继续照看。张建明客气地说。老刘的目光在赵慧脸上停留了一下，欲言又止，最后只是点了点头，转身又走向后院。他认识您？张建明问赵慧。可能见过吧，我以前确实来过几次。赵慧的回答依然简短。当天晚上，张建明和刘娜住在了附近的酒店。按照计划，他们要在西安待1个星期，详细考察这个项目的可行性。张建明的想法是把这座古院改造成一个高端的文化会所，既保持古建筑的原有风貌，又能满足现代商务活动的需要。第二天一大早，两人就来到了古院。老刘已经把院子打扫得干干净净，正在给花坛里新种的几棵小树浇水。昨天晚上下雨了吗？刘娜看着湿润的地面问。下了一点小雨。老刘头也不抬地回答。张建明开始详细测量各个房间的尺寸，刘娜则负责记录和拍照。他们从正房开始，逐一检查每个房间的结构和装修情况。大部分房间都保存得很好，只是有些地方需要重新粉刷和修缮。到了下午，他们开始查看后院。后院比前院小一些，主要是一个花园，种着几棵老槐树和一些花草。花园的尽头是一间柴房，门窗都很陈旧。这间房子可以改造成茶室。张建明指着柴房说。刘娜推开柴房的门，里面堆放着一些农具和杂物，墙角还有几口大缸。房间的地面是青砖铺就，中间有一块地方的砖块颜色明显不同，像是后来修补的。这里以前是做什么用的？刘娜问老刘。老刘放下手中的水桶，走过来看了看。这个房间以前是温家的储藏室，后来改成了柴房。储藏室。张建明蹲下来敲了敲那块颜色不同的地砖，发出空洞的回响。下面是空的。老刘的脸色变了变。应该是地窖吧，这种老宅院都有地窖，用来储存粮食和贵重物品。能打开看看吗？这个老刘显得很为难。我在这里这么多年，从来没有打开过，也不知道怎么打开。张建明站起身，心中有了决定。既然要改造这个地方，就必须把所有的情况都搞清楚。如果地下真的有地窖，那就必须检查一下结构是否安全，是否需要加固。明天找人来看看。他对刘娜说。当天傍晚，天色阴沉，远山被乌云笼罩。张建明和刘娜正准备离开，突然下起了大雨，雨来得很急，豆大的雨点砸在青瓦上，发出密集的响声。先在这里避避雨吧，张建明说。两人跑到正房的屋檐下，看着院子里瞬间激起的雨水，老刘也从后院跑过来，浑身湿透。这雨下得真大。老刘一边抹着脸上的雨水，一边说。雨势持续了1个多小时，才逐渐变小。当他们准备离开的时候，刘娜突然停住了脚步。你们听到了吗？什么？有声音从地下传来的。三人都静静地听着。在雨声逐渐停息的院子里，确实能听到一种奇怪的声音，很轻微，但很持续，像是什么东西在地下移动，可能是雨水流进地窖了。老刘解释说，但他的脸色明显有些不自然。这声音不像是水流。刘娜皱着眉头，更像是有什么东西在转动。张建明走向后院，声音确实是从柴房的方向传来的。他推开柴房的门，声音变得更加清晰，
那块颜色不同的地砖下面正传来有节奏的响声，仿佛有巨大的齿轮在缓缓转动。这是什么声音？他回头问老刘，老刘的脸色变得很难看。我也不知道，以前从来没有听到过这种声音，会不会是什么机械装置？刘娜猜测，以前的大户人家可能在地窖里安装了什么机关。声音持续了大约10分钟后才逐渐停止，院子里重新恢复了宁静，只有雨后的滴水声在屋檐下回响。第二天早上，张建明找来了一个专业的建筑检测团队，他们带着各种设备来到古院，准备对整个建筑进行全面的检测，重点是柴房下面的地窖。检测结果令人意外，柴房下面确实有一个地窖，而且面积很大，几乎延伸到整个后院的地下。通过声波探测，他们发现地窖里有复杂的结构，可能是房间，也可能是通道。这个地窖的建造工艺相当精湛。检测队的队长说，从结构来看，应该不是普通的储藏室那么简单。能打开吗？张建明问。可以，但需要小心，这种老式的地窖入口通常都有机关，强行破坏可能会造成坍塌。经过仔细研究，他们发现那块颜色不同的地砖实际上是一个巧妙的机关，只要按照特定的方式按压，就能打开地窖的入口。温家的先人还真是用心良苦，检测队长感叹道。然而当他们准备按照机关打开地窖时，老刘突然冲进来阻止，不能打开。老刘的声音有些颤抖，这个地方不能动。为什么？张建明疑惑地看着他。老刘张嘴，似乎想说什么，但最终还是摇了摇头。总之不能动，会出事的。老刘，这是我的房子，我有权知道地下有什么。张建明的语气变得严肃起来。老刘看着张建明坚决的眼神，最终叹了口气。那您一定要小心。下午时分，当所有的准备工作都完成后，张建明决定亲自下去查看。刘娜坚持要跟着一起，赵慧也闻讯赶来。我对这个地窖可能有些了解，赵慧说，让我也一起去吧。按照检测队找到的方法，张建明轻按地砖的几个特定位置，随着一阵沉闷的响声，地砖缓缓向一边滑开，露出下面黑洞洞的入口。一股陈旧的空气从洞口涌出，带着霉味和某种难以描述的气息。这味道，刘娜皱着眉头。香料的味道。赵慧的声音有些奇怪，很古老的香料。张建明打开手电筒，光束照进洞口，可以看到下面有石阶一直向下延伸，石阶很窄，只能容一个人通过，两边是厚实的石墙。我先下去。张建明说着，小心翼翼地踏上第一级台阶。石阶总共有23级，张建明数得很清楚。当他到达最底层，景象撞入眼帘的刹那，他顿时如遭雷击，脑子里一片空白。这不是一个普通的地窖，而是一个地下大厅。大厅的面积大约有100平方米，高度接近3米，四壁都是用青石砌成，地面铺着精美的地砖。大厅的正中央是一个圆形的平台，平台上摆放着一个巨大的铜鼎。天哪！刘娜跟着下来，看到眼前的景象，不禁发出惊叹。铜鼎有1人多高，3足2耳，表面雕刻着复杂的花纹和图案。鼎的周围还摆放着许多其他的器物，青铜的酒器、玉石的摆件，还有一些看起来像是祭祀用品的东西。这些都是文物。赵慧的声音有些颤抖，而且年代很久远。张建明用手电筒照向大厅的四周，发现墙壁上还有壁画，这些壁画的保存状况很好，颜色鲜艳，描绘的是一些古代的仪式场面。画中的人物穿着古代的服装，围绕着类似的铜鼎进行某种仪式。这里应该是温家的祖先祠堂，赵慧说，或者是家族的祭祀场所。在大厅的一侧
还有一个石质的案台，上面摆放着一些书卷和文件。张建明走过去查看，发现这些都是用古体字写成的家族族谱和记录，这些东西的价值可能远远超过这座宅院本身。赵辉说，然而最令人不安的是大厅深处的一面墙，那里有一道厚重的石门，门上雕刻着奇怪的符号和图案，石门紧紧关闭，但门缝里隐约能看到里面的黑暗。那里面还有房间？刘娜问。赵辉走到石门前仔细查看，这些符号我见过，是一种古老的封印。古代人相信有些东西需要被永远封闭起来。赵辉的声音变得很低，这道石门可能不应该被打开。就在这时，大厅里突然响起了那种熟悉的异响，声音就来自石门的后面，比昨天晚上听到的更加清晰，也更加令人不安。听起来像是巨大的机械在运转，又像是什么庞大的生物在呼吸。这是什么声音？张建明问赵慧。赵慧的脸色变得很苍白。我不知道，但我觉得我们应该离开了。然而张建明的好奇心已经完全被激发，他走到石门前，开始仔细研究那些符号和图案。这些雕刻的工艺相当精湛，而且保存完好，显然是由高超的工匠制作的。也许这道门后面藏着温家最重要的秘密。他说，张总，我觉得赵老师说的对，我们应该先上去好好研究一下再说。刘娜有些担心地说。但张建明已经找到了石门的机关，在门的底部有一块可以移动的石块，当他按压这块石块时，石门开始缓缓打开，发出沉重的摩擦声。随着石门的打开，一股更加浓重的香料味涌了出来，混合着某种腐朽的气息。手电筒的光照进门内，可以看到里面是一个更小的房间，墙壁上挂着许多古老的画轴和布帛。石门完全打开后，里面的景象让所有人都震惊了。这是一个密室，面积不大，但布置得极其精细。房间的正中央是一张石质的供桌，桌上摆放着各种奇异的器物。最引人注目的是供桌后面的墙壁上挂着一幅巨大的画像，画像描绘的是一个中年男人，穿着清朝的官服，面容威严。但最奇怪的是，这个人的眼睛仿佛在注视着进入房间的每一个人，无论从哪个角度看，都能感受到那种凌厉的目光。这应该是温家的某位先祖，赵辉说，但他的声音听起来很不自然。供桌上除了各种祭祀用品外，还有一个精美的木匣。张建明走过去打开木匣，里面装着一本用丝绸包裹的古书。这是什么？他小心翼翼地打开丝绸，露出里面的古书。书的封面用古体字写着温氏家传4个字，下面还有一行小字，血脉相承，不可外传。张建明翻开第一页，上面用工整的楷书记录着温家的家族历史，但随着他继续往下翻，记录的内容变得越来越奇怪。这里说，温家的先祖曾经得到过一种神秘的力量。张建明一边读一边说，这种力量可以让家族世代繁荣，但需要定期进行某种仪式来维持。什么仪式？刘娜问。张建明继续翻页，脸色逐渐变得凝重。这里的记录很模糊，只是说需要用特定的方式来供养那种力量。就在这时，密室里的异响突然变得更加明显，声音似乎来自供桌下面，仿佛有什么东西被唤醒了。赵慧突然抓住张建明的手臂，我们必须立刻离开这里。为什么？张建明疑惑地看着他，你知道这里的秘密？赵慧的脸色变得非常苍白。我父亲以前研究过温家的历史，他告诉过我，这个家族在清朝末年突然消失，原因不明。他怀疑温家人进行过某种禁忌的仪式，最终招致了灾祸。什么样的仪式？我不知道具体的内容，但我父亲说，
这种仪式与死亡有关。赵慧的声音颤抖着，温家人相信，通过特定的仪式，可以让死去的先祖重新获得生命，并且庇护后代。听到这里，刘娜不禁倒吸一口冷气。你是说复活死人，这只是传说？但赵慧指着供桌，你们看那些器物，还有墙上的画像，这些都符合我父亲描述的仪式场所。张建明继续翻阅手中的古书，突然在某一页停了下来，页面上详细描述了一个复杂的仪式过程，包括需要使用的器物、咒语，还有祭品。这里说，仪式需要用活人的血液来激活那些器物。张建明的声音变得很低，而且一旦仪式开始，就不能中断，否则会招致可怕的后果。就在他说话的时候，供桌突然开始轻微的震动，桌上的器物发出轻微的碰撞声，那幅巨大的画像也开始轻微摇摆。快走！赵慧大声喊道。然而密室的石门却在这时开始缓缓关闭，张建明三人迅速冲向门口，刚好在石门完全关闭之前逃了出来。回到外面的大厅，三人都在大口喘气。刚才密室里发生的一切让他们感到极度不安。那本书还在里面，张建明说，不要再想着回去了。赵慧坚决地说，有些东西最好永远被封印起来。但是张总，我觉得赵老师说的对。刘娜也说，这个地方给我的感觉很不好。正当他们准备离开地下大厅时，老刘突然出现在石阶的顶端，他的脸色非常难看，眼中满含着恐惧。你们不应该下来的。老刘的声音在大厅里回响，这个地方已经封闭了几十年，不应该被打扰。老刘，你知道这里的秘密？张建明问。老刘慢慢走下石阶，每一步都显得很沉重。我知道一些，但我不能说。当年我答应过温家的最后一个后人，要守住这个秘密。温家还有后人，有一个是个老太太，90多岁了。她在温家败落后一直住在附近，直到10年前去世。临死前，她托付我继续看守这个院子，不让任何人进入地下。她说过这里面有什么吗？赵慧问。老刘沉默了很长时间，最后说，他说温家的先祖为了保持家族的荣耀，做了不该做的事情，那些东西被封印在地下，如果被释放出来，会带来灾祸。什么样的灾祸？死亡。老刘的声音几乎是耳语。温家最后几代人的死亡都很奇怪，有的是突然暴毙，有的是失踪，还有的是自杀。老太太说，这都是因为家族的诅咒。听到这里，大厅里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只有那种神秘的异响还在石门后面持续着，仿佛在提醒着什么。我们上去吧，张建明最终说道。4人一起走上石阶，回到了地面上的柴房。夕阳西下，院子里一片金黄。然而刚才地下的经历让每个人都心情沉重。当天晚上，张建明在酒店里翻来覆去睡不着觉，他的脑海里反复出现地下大厅的景象，还有那本神秘的古书。作为一个商人，他的理智告诉他应该远离这些诡异的东西，但内心的好奇心却驱使他想要了解更多。第二天一早，他独自来到了古院，院子里很安静，老刘正在给花坛里的植物浇水。看到张建明，老刘有些紧张地停下了手中的工作。张先生，您这么早就来了，睡不着，过来看看。张建明说。老刘，关于昨天的事情，我想和您再谈谈。老刘放下水壶，神情有些犹豫。张先生，有些事情还是不要知道的太多比较好，但是现在我已经知道了一部分，如果不了解全貌，反而会更加不安。张建明诚恳地说，您能告诉我温家到底发生了什么吗？老刘看着张建明坚定的眼神，最终叹了口气。那好吧，但您听了之后一定要把这个地方重新封起来。两人坐在院子里的石凳上，老刘开始讲述那个尘封已久的故事。
温家在清朝末年确实是当地的名门望族，家里世代都有人在朝廷做官。但是到了温家第7代传人温之远的时候，家族开始衰落。温之远是个很有野心的人，他不甘心看着家族没落，于是开始寻找各种方法来挽回家族的命运。后来他遇到了一个奇人，那人自称掌握着一种古老的秘术，可以让死去的先祖重新获得力量，庇护后代。温之远深信不疑，按照那人的指导，在院子地下建造了那个祭祀场所。然后呢，张建明问温之远，按照秘书的要求，定期在地下进行仪式，起初确实有效果，家族的运势开始好转，温之远也在官场上得到了提升。但是老刘的脸色变得很难看，那种秘术需要用生命来供养，起初是动物，后来变成了人。张建明倒吸一口冷气，人？是的，温之远先是用家里的仆人，后来连自己的亲人也不放过。据说他的2个儿子和1个女儿都死在了那个仪式中。那后来呢？温之远的行为最终被发现了，族人们联合起来反抗他，把他关在了地下的密室里。从那以后，温家就开始真正的没落，族人一个接一个的死去，有的是疾病，有的是意外，还有的莫名其妙就失踪了。老刘停顿了一下，继续说，最恐怖的是，据说温之远并没有死，他被关在地下几十年，依靠着那些诡异的力量维持着生命。温家的后人相信，只要温之远还活着，家族的诅咒就不会结束，所以他们把地下封印了。是的，温家最后几个人把所有的出入口都封死了，希望彻底断绝那种邪恶的力量。但是老刘的声音变得更加低沉，那种力量太强大了，即使被封印，还是会对外界产生影响。什么影响？住在这个院子里的人都会受到影响，他们会做奇怪的梦，会听到地下传来的声音，会莫名其妙的生病，甚至死亡。张建明想起昨天晚上自己确实做了很奇怪的梦，梦里有人在呼唤他的名字，让他回到地下去。那您为什么还敢住在这里？因为我有这个。老刘从胸前掏出一个小布包，里面装着一块黑色的石头，这是温家老太太给我的护身符，据说可以抵御那种邪恶力量的影响。张建明仔细看了看那块石头，上面刻着一些看起来像符文的东西。这有用吗？有一定的作用，但不是万能的。老刘收起护身符，张先生，我劝您还是把这个地方重新封起来，然后离开这里。这种地方不适合做生意，更不适合住人。正说着，刘娜和赵慧一起来到了院子，看到张建明在和老刘谈话，两人都走了过来。在聊什么？刘娜问。张建明把老刘刚才讲的故事简单的复述了一遍。听完之后，刘娜的脸色变得很难看，赵慧也陷入了沉思。如果这些都是真的，刘娜说，那我们昨天下去是不是很危险？已经受到影响了。赵慧突然说，昨天晚上我做了很奇怪的梦，梦里有个人一直在叫我的名字，让我回到地下去。我也是。张建明惊讶地说，看来老刘说的是真的。就在这时，院子里突然刮起了一阵奇怪的风，这风来得很突然，而且只在院子里盘旋，院外却风平浪静。随着风声，众人又听到了那种熟悉的异响，这次声音更大，而且持续的时间更长。他在呼唤我们。赵慧的脸色变得非常苍白。昨天我们打开了那些封印，那个东西已经感受到了我们的存在。你是说地下真的有什么东西在活动？刘娜问。我不确定那是什么，但肯定不是正常的东西。赵慧说，我们必须想办法重新加强封印，否则。他的话没有说完，但所有人都明白他的意思。如果老刘说的故事是真的，那么他们现在面临的可能是生命危险。怎么加强封印？张建明问。我需要研究一下。赵慧说，
我父亲留下了一些资料，可能有用。正说着，柴房里突然传来一声巨响，仿佛有什么重物倒下了。四人赶紧跑过去查看，发现那块特殊的地砖竟然自己移开了，露出通往地下的入口。这怎么可能？张建明震惊地说。昨天我们离开的时候，明明已经关上了。从地窖入口涌出的空气比昨天更加浓重，带着强烈的香料味和腐朽的气息。更令人不安的是，从地下传来的声音也变得更加清晰，听起来像是有什么东西在慢慢往上爬。我们必须马上离开这里，老刘惊慌地说，他要出来了。四人迅速退出了柴房，但院子里的异象并没有停止。天空中乌云密布，明明是白天，却变得昏暗如黄昏。院子里的温度也在急剧下降，每个人都能看到自己呼出的白气。这不正常。赵慧紧张地看着天空，自然现象不会变化的这么快。就在这时，从地窖入口传来了更加响亮的声音，这次不再是机械转动的声音，而是像某种巨大生物的呼吸声，深沉而有节奏。随着每一次的呼吸，院子里就刮起一阵阴风。我们得做点什么，张建明说。虽然内心恐惧，但他知道现在逃跑已经没有用了。我去拿一些东西，老刘说着，快步走向自己的住处。几分钟后，老刘拿着一个布包回来了，布包里装着各种奇怪的物品，符纸、香烛，还有一些看起来像药材的东西。这些是温家老太太留下的。老刘解释说，他说如果封印出现问题，可以用这些东西进行应急处理。怎么做？需要有人下去把这些符纸贴在那些器物上，然后点燃这些香烛。老刘说，但是很危险。我去。张建明毫不犹豫地说，不行。刘娜抓住他的手臂，太危险了，必须有人去。张建明坚定地说，这是我的房子，我有责任解决这个问题。赵慧思考了一下，说，我和你一起去，我对这些古代的仪式比较了解，可能会有帮助。老刘把那些符纸和香烛分别交给两人，详细说明了使用方法。符纸需要贴在铜鼎和其他主要器物上，香烛必须按照特定的顺序点燃，而且不能让火焰熄灭。记住，无论看到什么，听到什么，都不要停下来。老刘严肃地说，完成仪式后立刻上来，不要有任何停留。张建明和赵慧相视一眼，然后向地窖入口走去。此时的入口周围空气扭曲，仿佛有无形的力量在涌动。踏上石阶的瞬间，两人都感受到了一种强烈的压迫感。下到地下大厅，眼前的景象让他们震惊。原本摆放整齐的器物现在都在微微震动，铜鼎表面浮现出诡异的光芒，墙壁上的壁画似乎也在移动。画中的人物仿佛活了过来。最令人不安的是，那道通往密室的石门现在完全敞开着，里面传出令人毛骨悚然的声音。快！赵慧催促道。两人开始按照老刘的指示工作。张建明负责在铜鼎和主要器物上贴符纸，赵慧则准备点燃香烛。然而就在他们快要完成的时候，密室里突然传来一声恐怖的咆哮，声音震得整个大厅都在颤抖，墙壁上的灰尘纷纷落下。随着这声咆哮，从密室里涌出一股黑雾，瞬间充满了整个大厅。在黑雾中，两人依稀看到一个巨大的身影从密室里走了出来。那个身影披着破烂的长袍，面目模糊，但散发着强烈的恶意。温志远、赵慧颤抖着说出这个名字。那个身影听到声音，转向了他们，虽然看不清面目，但两人都能感受到那种冰冷的目光。张建明强迫自己镇定下来，贴完最后一张符纸，而赵慧也点燃了最后一支香烛。瞬间，符纸发出耀眼的光芒，香烛的火焰变成了蓝色。那个恐怖的身影发出一声痛苦的嘶吼，开始后退。黑雾也在光芒的照射下逐渐消散。
成功了！赵慧兴奋地说。然而就在这时，那个身影突然发出更加愤怒的咆哮，向他们冲了过来。张建明和赵慧拼命向石阶跑去，身后转来恐怖的追击声。爬上石阶的瞬间，老刘和刘娜迅速帮助他们离开了柴房，然后老刘用一种特殊的方法重新封闭了地窖入口。随着入口的关闭，院子里的异象也逐渐平息下来。经过这次恐怖的经历，张建明对这座古院的态度彻底改变了。无论这里隐藏着多少历史价值或商业价值，他都不愿意再冒险了。我决定把这个地方捐给国家。当天晚上，在酒店里，张建明对刘娜说，让专业的考古学家来处理这些东西。我觉得这是明智的决定。刘娜同意道，有些东西不是我们能够掌控的。第二天，张建明联系了相关部门，说明了情况。由于涉及重要的历史文物，政府很快派遣了专业团队来接管这座古院。在正式移交之前，张建明最后一次来到了古院。院子在阳光下显得平静而美丽，很难想象地下曾经发生过那样恐怖的事情。您真的不后悔吗？老刘问他。8000万呢，钱可以再赚，但命只有一条。张建明笑着说，而且有些东西本来就不属于我们。赵慧也来送别，他将继续作为顾问，协助政府团队研究这座古院的历史。关于地下的那些东西，我建议永远不要再打开。他对政府团队的负责人说，有些秘密最好永远保持神秘。专业团队在检测了地下的情况后，决定采纳赵慧的建议。他们用现代技术加强了地下的封印，确保那些东西永远不会再出来。1个月后，这座古院被正式列为国家重点保护文物，并对外开放参观。游客们可以欣赏到精美的古代建筑和艺术品，但没有人知道地下曾经隐藏着怎样的秘密。张建明偶尔会在新闻中看到关于这座古院的报道，心中总是五味杂陈。他失去了一笔巨大的投资，但也避免了可能的灾难。刘娜有时会开玩笑地说，张总，您不会是这个世界上最倒霉的投资者吧？花8000万买了个鬼屋。张建明总是笑着回答，也许是最幸运的，至少我们都还活着。老刘继续留在院子里工作，现在他的身份是文物保护员。有了政府的支持和现代的保护措施，他终于可以安心地守护这个地方，不用再担心那些封印的问题。有时候深夜时分，老刘还是会听到地下传来微弱的声音，但他知道，只要封印牢固，那些东西就永远不会再出来伤害任何人。关于温家的真正历史，也许永远不会有人知道全部的真相，但正如赵慧所说，有些秘密最好永远保持神秘。年代久远的石阶上，香烛燃尽后留下的蜡痕依然清晰可见。每当有游客询问这些痕迹的来历时，导游总是说，这是古代祭祀仪式留下的遗迹，具体的用途已经失传了，没有人知道就在他们脚下几米的地方曾经发生过怎样惊心动魄的故事，也没有人知道那些看起来普通的青砖地面下封印着怎样古老而危险的秘密。古院在阳光下静静地矗立着，仿佛一个守口如瓶的老人，将所有的秘密都深深埋藏在心底。游客们来来往往，欣赏着这里的古典美，却不知道自己正走在一个怎样的传奇之上。也许这样是最好的结局。有些真相注定要被时间掩埋，有些故事注定要成为永远的谜。夕阳西下，古院的红墙在金色的光芒中显得格外庄严。如果仔细倾听，也许还能听到风中传来的轻微响声，像是古老的机械在远方转动，又像是沉睡的巨兽在轻轻呼吸。但这一切都已经与现实无关了。